是主播，我们现在所在的地点就在垦丁知名景点船帆石前，我们可以看到山竹台风影响，这个雨势还没发威，但是风力已经很惊人，呈现在恶劣的海象上，每一个长浪的浪头至少都是3公尺起跳。有民众是特地起了一大早赶来岸边观浪，带你来听他们的说法。平常哪里看到这种浪？所以现在特地来看，就刚好顺便的，这不难得的，你知道，这不容易。可以看到这一个海浪长浪的高度是相当的惊人。那么在海滩上呢，也插上了红旗，也就是禁止水上活动。那么山竹台风带来的影响呢，预计要到明天才会逐渐的减弱，因此要提醒大家，来到垦丁还是不要靠海太近，比较安全。以上是我们掌握最新情形，将镜头交还棚内主播。